我叫罗伯特，来自乌干达，目前在景德镇陶瓷大学学习博士学位。在我们国家那边，商人告诉我，这些很完美的陶瓷是从中国景德镇来到的，然后我给他感兴趣的，我想了解，多一点了解。2015年来到景德镇读硕士，我在这里拜师学习，感受这座城市的文化和艺术。景德镇素有“正从八方来，气强天下走”的美誉。在景德镇，你可以感受到时间都慢了下来，很多人用于10年或者一辈子去专注做一件事。每个人都有自己对陶瓷的理解，为了生活，为了梦想，为了传承。当在景德镇推开一扇门，你不知道你会遇到什么样的人，有什么样的方向，看见什么样的宝贝。就像自己开钥匙，总有未知和惊喜在等着你，无数不实验的泥巴，在一代又一代匠人的手中化为珍宝，犹如凤凰涅槃，让景德镇窑火千年不灭。老师告诉我，做陶瓷要有匠人精神，要怀着敬畏之心去做，只有一笔一笔的去画，才会有间歇的感觉，才能知道怎样还可以做得更好。对器皿的陶路，从眼到手到心到情都缺一不可，每一笔都倾注的匠心。历史与现代，传统与时尚相交辉映，造就了这座千年古镇，世界十度。这里古老辉煌，但绝不墨守成规；这里历史厚重，但绝不一成不变。这就像景德镇人的生活态度，跨界混搭，开放包容多元。景德镇是一座被陶瓷进化过落了千年山水的城市。我在这里已经有一名杨景飘变成了杨景柱。对我来说，景德镇就是我第二个家，因为我很喜欢它。我爱景德镇。我在 China 看 China， 时尚中国等你来发现。